今年7月初，美国的一名游客进入了某个州的湖里游泳，但他没想到这一看似普通的行为会在几天后要了他的命。美国卫生部在7月7日给出了报告，宣布这名游客感染了食脑变形虫，随后死于原发性阿米巴脑膜炎。而第二天，当地卫生部就宣布将他去的那个湖泊封锁，并开始对这个疑似导致他感染的湖泊进行检测。而且当地的许多公共水源也被纳入了检测范围。这里是万物灵，欢迎关注熊探长，带你探索有灵万物。食脑变形虫，一个有些害人的名字，它实际是阿米巴原虫的一种，学名叫做福氏奈格里变形虫。它是一种单细胞生物，只有10到30微米，肉眼根本看不见，只有依靠高倍显微镜才能看到它的踪影。所以即使在看起来清澈的水域中，也有可能存在这种阿米巴原虫。食脑变形虫主要生活在温暖的水域和卫生条件差的水池中，也会存在于土壤里。美国甚至曾在供水系统中检测到它的存在。食脑变形虫能够出现在25度以上的水域，在42度时是它们的繁殖活跃期。因此，感染食脑变形虫的季节通常是在7到9月份，因为此时水温较高，同时这种虫还耐高温，能够在46度的水温下生存。有传言说，有人因为泡温泉而感染。2015年8月13日，美国一位3次入选奥运青少年田径队的14岁运动员小迈克尔和田径队员在一座公园游泳。1个星期后，他出现了剧烈疼痛、发烧、意识模糊等症状，随后病情迅速恶化，并在8月30日宣布死亡。而他正是感染了食脑变形虫。2020年，美国德克萨斯州的一名6岁男孩乔西亚不幸死亡，家人推测他可能是因为城市喷水池和使用家中软管喷水玩耍而感染了食脑变形虫。当地政府决定清洗供水系统60天，所属的1个县也被宣布进入灾难状态。食脑变形虫为何让美国卫生局如此紧张？一旦感染这种虫，致死率就高达95%。食脑变形虫拥有3种不同的生命阶段，即滋养体、鞭毛虫和胞囊，并能根据外界环境改变其生命阶段。在不利的情况下，它就会变成胞囊，进入代谢不活跃或休眠期，以度过恶劣的环境，直到进入水中或鼻腔这类有利环境，它们就会转变成另外2种状态。在营养匮乏时，它就会转变为鞭毛虫，可以远距离游动。在情况有利时，食脑变形虫就会变为滋养体阶段，它会在此时摄取养料，进行生命活动。这个阶段是它的繁殖活跃期，这个时期也被认为是感染阶段。通常情况下，食脑变形虫只是以水体中的细菌、蓝藻为食，这种虫即使混在水中被人直接饮用，也不会引发感染。可一旦它进入鼻腔，那它就会露出狰狞的獠牙。食脑变形虫会通过鼻黏膜的上皮组织和结缔组织进入嗅神经分支，吃掉用来感知气味的嗅球表面的组织细胞，因此患者会出现失去嗅觉和味觉的状况。而嗅球并不是他们的终点，之后他们还会顺着神经一路朝大脑进发，在抵达大脑后，它就会开始攻击神经元细胞。当它入侵到大脑时，患者就会出现头疼、嗜睡、厌食、呕吐、脖子僵硬、癫痫发作等症状。如果它还攻击了视神经细胞，还有可能导致患者失明。等到免疫系统做出反应，白细胞抵达脑部将这些生物消灭时，脑组织通常已经出现了大面积出血、炎症等情况，因此造成脑内水肿、颅压上升，最终导致患者脑神经瘫痪而死。而且食脑变形虫的潜伏期最多只有15天，一旦出现症状，患者在3到7天内就会死亡，只有在前3天内及时就医才有生存可能。食脑变形虫虽然不会真的吃掉我们的脑子，但对于脆弱的大脑来说，仅仅是一点微小的伤害都有可能造成不可预料的后果。致死率高达95%的食脑变形虫，不仅在美国出现，还有扩散的趋势，并且在中国也曾出现。如今气候变暖导致水环境水温上升，水体中的蓝藻和真细菌数量大幅增长，为食脑变形虫提供了充足的食物来源，这种生物也逐步扩散开来。2010年以前，美国的感染案例多发生在靠近湖泊河流的南部。2010年后，在美国北部陆续出现感染案例。美国科学家表示，在美国与休闲用水相关的病例中，
因接触水而感染食脑变形虫的案例在纬度上有显著的向北发展的趋势。从1962年到2018年间，在美国出现的145例感染中，只有4人幸存下来，其中一个12岁的小女孩在感染之后第30小时确诊了感染，并在随后的6小时得到了最佳治疗。除了传统的治疗方案，医生们还对她使用了新开发的药物米替福辛，并通过降温减轻脑水肿，进行了脑室分流，这才保住了生命。可在幸存的4人中，还是有一个孩子因为治疗不及时，造成了永久性的脑损伤。除了美国，包括中国、澳大利亚、巴基斯坦、印度在内的各个国家也出现了一些感染案例。截止2022年2月，全球大约有440例食脑变形虫感染病例，其中在亚洲发现的病例数量正在逐步增加。在1978年，中国河南驻马店出现了我国第一个患病案例，后来在北京、河南、河北都曾陆续出现过感染案例。在中国的无险案例中，所有患者无一幸免。尽管该病在中国十分罕见，但足以说明食脑变形虫已出现在我国各个地区。通过之前的几个案例不难发现，食脑变形虫主要还是通过水传播，而且通常是在野外的湖泊、河流或者死水环境里感染。当游泳者在含有食脑变形虫的水中呛水、跳水，或者只是将头埋入水面下，都有可能发生感染。预防的方式也很简单，不要随意下河游泳，或者游泳时使用鼻夹之类的东西堵住鼻子，避免水进入鼻腔。当然，也有一些案例中，感染者是因为使用的鼻窦冲洗器中的水没有经过杀菌而感染。因此，如果需要使用洗鼻器，最好还是用蒸馏水或是煮沸的自来水。食脑变形虫的感染概率很低，而且一般不会传染。截止至2020年2月，全世界的感染案例也只有440多例。可这种病发病迅速，发病时容易被误诊为其他疾病，发病后致死率极高的特点还是让它颇为恐怖。夏日炎炎，在面对室外的看起来清澈见底的河流湖泊，我们也不应该随便野泳，谁知道这湖水中是不是暗藏着看不见的致命危险呢？非常感谢您看完本期万物灵，欢迎点赞、评论加关注，您的关注是熊探长探秘的最大动力。